你看看，所有这些爱党爱国、尊敬习主席、以习主席为核心的拥护者，家人都在国外，他咋不移民我老家深陷曹营啊？他咋不移民杨改兰的那个山坡上去啊？大家看看，都在澳大利亚，为啥不来美国呀？人家你看，南普陀会的人很少来美国的，在哪？加拿大、澳大利亚、新西兰，因为这些地方美国不是百分之百控制，再一个都被他们蓝金黄了，有绝对控股权，所以去那儿啊。